市长，明天党团要来立法院，党团要来协商总预算部分，我们会请五位蓝委来帮忙一下。我想其实中央政府总预算也应该是行政院要跟立法院做沟通跟说明，就像我们今天台北市政府到台北市议会跟各党团来针对新会期的重大法议案及预算做清楚的沟通跟说明。像关于这个大巨蛋的 VIP， 其实现在议员觉得说好像沦为了这个 私人招待所，那这个 VIP 是会怎么样来运用或是谁来管理的？我会请体育局去跟远雄了解清楚。刚有议员是提到那个1411来整修市政大楼，这个规划市长可以稍微说明一下吗？我们其实就是对于整个市政大楼做一个整体的改造，也就是针对现在我们必须要让整体的建筑更加的节能减碳啊。我想从公部门开始，我们以身作则，所以这整个专案计划就是715啊。所以整体我们包括整体的垂直绿化、节能减碳相关的改善，太阳能的装设，电动车停车位的建制，另外整体我们想也对于整个办公环境，对于所有的市府同仁能够有一个更有效率的工作环境，所以我们这个专案就是其一。好，谢谢。谢谢。好，谢谢大家哈。好，谢谢大家。对，马上开幕。蓝白好，是不是要狠狠的教训绿营呢？那我们要来看到的是呢，在昨天，好，总统府的秘书长潘孟安带着这一些司法院被提名的这个大法官人选去拜会了立法院长韩国瑜，希望可以来沟通一下大法官人事。好，那我们再往下看到现在在野呢，蓝白认为说这个是史上最烂的大法官名单。那党政人士讲说，潘孟安呢嫌赖清德总统之命，这是赖清德以具体的行动来递出橄榄枝，是这样吗？好，是不是有在带风向的意思呢？那联合新闻网有一个相关的评论说，大法官被提名人只拜会韩国瑜，这个呢其实不是释出善意哦，而是挑衅。好，不像呢他们说的，真的呢是一个递出橄榄枝。好，我们先来看到呢是这个外界解读说，是不是跟赖清德这个赖清德向在野党来递出橄榄枝呢？那潘孟安表示，他是依照惯例来陪同大法官被提名人去拜会韩国瑜，也代表总统向院长来致谢，圆满完成国庆大典。潘孟安转述韩国瑜允诺会尽快来主持朝野协商，包括呢总预算啊、人事案排入议程。那民进党团的干事长吴思瑶也透露说，韩国瑜跟几位大法官提名人表达给予祝福，一起来听。依照宪政惯例，那我必须陪同大法官被提名人来拜会国会议长，特别代表总统来跟韩院长致谢。有关于在国庆的庆酬会期间，圆满办理了一个庆典，国家的庆典。同时呢，也陪同所有的大法官被提名人来跟韩院长请意来拜会，期待呢能够透过韩院长，那不管是从行政院提的 NCC 委员的任期，总统府提的考试委员以及大法官等，这三项人事同意权呢，能够让各党团大家共同来审议排入议程呢，相谈甚欢。那韩院长也允诺会尽快主持朝委协商呢，之后我们也会择期来拜会其他党团，这是应该尽的义务啊，也是会按照过去的惯例啊。总统多次强调，这个政党间的竞争是一个必然，未来的合作也是一个必然。那政党间的竞争是让彼此更精进，那未来呢合作更是让国家更前进啊，两院之间的合作都才是全民之福啊。我想这一点总统都尊重，那我们也祈请
那总是一个好的开始哈。韩院长也特别给予几位大法官被提名人给予了祝福，是姚立明副院长被提名人，其实跟韩国瑜院长是旧识，过去也是立法院的老同事，所以两位见面其实相当的热络，那也特别闲话家常了一番。也算是姚立明这个前委员回到娘家，所以整个气氛是非常的轻松。那时间虽然短了，但是都表达了那不管是总统府方、被提名人等，以及立法院的韩院长，大家都有这样的共识，那即刻来进行相关的审查及同意权的行使。好，我们要继续来关注呢，因为目前现在立法院有很多的议题是卡关的，包括呢退回了总预算案嘛，还有 NCC 委员等三项的人事案。那立法院长韩国瑜呢将会来召集朝野协商，要针对总预算、选罢法修法，还有考试院的人事案要进行协商协调。而总预算案呢，在礼拜五的时候，好要来再战一次，好要拼复委。那我们要看到的是呢，这个王宏威他讲说，只要行政院可以依法行政，合理的编列预算，周五院会都可以再来处理，否则依照日前和解犯只带了两串香蕉，没有任何的解决方案，难道我们要让政府变成诈骗集团吗？好，那看到了民进党立委庄瑞雄说，真正可以审总预算案只剩下一个半月的时间，在野党将总预算列案速审，否则很多的县市政府都没有钱。好，是不是又是在一个带风向呢？好，那我们看到其实说要这个和解，说要朝野的一个协商，但是呢，你看到赖清德他至今都还没有去拜会过韩国瑜，那同时哦，至今呢，这个行政院这边也不肯来重编总预算，现行的财划法是最棒的版本，政院不修吗？好，我们往下看哦，这个亮哥就讲了，立院接下来绝对呢会是引发蓝绿白大对决的议案，这个就是财政收支划分法的一个修法，中央统筹分配款这个额度被大砍，会导致说这个会期朝野对决的氛围是非常严重的，而赖清德的民调在这样的情况之下也只会继续的往下跌，可能看不到回升的机会，而且呢国民党也能够透过报复审查策略，就算呢总预算案通过了，也把政府的宣传费砍到零，那一切是和谐的嘛，所以你要玩那就大家都来玩。好，同时他讲说国民党之后一定会有非常戏剧性的几个动作，包括呢强行要通过财划法的修法，还有就是不审光电能源的预算嘛，补贴台电千亿等等，这些议题其实对于民进党来说非常的不利。那民进党还以为这样会得分，到时候你就知道当蓝白合的时候，民进党是不是只有跪在地上的份呢？好，我们继续看到呢，就是立院昨天呢举行了程序委员会，那朝野两党的委员各自来表述，民进党的立委庄瑞雄呢，他就炮轰国民党说，哎，台风灾情传出，地方民代要钱治水嘛，但是呢，中央现在不审预算，还提到哦，联合利剑军演，那总预算呢，这个连五党好，那国民党立委王宏威就批评民进党啊，说不要只会扯防灾治水跟扣红帽子，只要依法来编列预算，一切不都没事了吗？拒绝诈骗人民，依法行政，依法行政，依法编列，依法编列，蓝白党预算，百姓受灾殃。国民党里面跟民政党每次在讲说，那个是今年执行的，是去年的预算啊，今年要用的，去年都已经用好了。这话只对1%啊，现在十月底到九月份已经99.1%了，所以现在预算是多少？今年要执行的预算，去年所编的多少？是零啊。那这一次山头的台风来以后，我看看屏东、高雄、台东那么多地方，地方政府大家在那边哀哀叫说没钱了、啊、中央赶快下来，结果你们现在总预算里面根本就不让他过啊，啊你不爱信不爱信啊，等于在偷钱，你们这个矛盾嘛，我不想破坏这个气氛啊，但是我必须要提出来，就是说啊，昨天中国啊这样的一个利剑的一个军演啊，中国的海警局4个编队，我们海巡弟兄采取一巡防舰加一巡防舰，
二对一的因应，我相信大家看到了捍卫国家的决心不容置疑。可是我们在立法院里面，你这个总预算你这样一把它挡，你没有看到上个星期五的和解办带来的两串香蕉，完全没有提到任何的解决方案。民进党动不动治水预算啦，现在又来军演啦，是怎样？又来牵扯丢红帽子是不是？提国会改革法案丢红帽子，讨论总预算丢红帽子，下次我们提只要假在这边讲话就是中共同路人吗？你们老梗玩不玩吗？只会玩这招吗？不能好好来谈总预算吗？不能好好的来依法行政吗？依法编预算吗？每天只会丢红帽子，这样的执政党根本是不负责任。我们现在哈是避免我们的政府，避免我们的执政政府变成诈骗集团，所以我们还是会希望在星期四早上朝野协商的时候，行政院能够很负责任的提出依法定预算来编列，预算就可以审查啦。朋友都知道我是很挑剔的，防晒乳我选 KISS 皇家呵护抗光清爽高防晒凝露，因为它有媲美蓝光神盾的抓藻植萃，保护我在阳光下延缓肌肤老化，维持青春弹力，可以防御工作环境里的3C 商品各种光源对肌肤的伤害，擦起来清爽不黏腻。我特别喜欢它做到海洋友善，365天天天抗光抗老化是我的保养日常，你呢？呵护您，呵护全家人，专属你的 KISS Royal Care 抗光清爽高防晒凝露。